是娱乐，今天我们要来开箱集合啦动物森友会的游戏原声带 OST BGM 集。那这个是收录了整个游戏的背景音乐，除了KK 的唱片之外。然后呢，其实上一次我拍 Amiibo 的时候，大家应该有看到有一个整个专辑在旁边，对吧？但是就是上次拍那个 Amiibo 开箱开太久了，所以这部分就挪到今天的影片。那我们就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开箱吧。在影片开始前，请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能接收最新影片通知哦。来开箱动物森友会的 BGM 集，那它这次其实是有出纯音乐的 BGM 集跟 KK 的唱片，但是我由于预算的关系，所以我目前只有买 BGM 集。首先来看封面，然后它是说它的 BGM 是每个时间的变化的音乐，然后不管是冬天，你们有可能有发现它的 BGM 有点不一样，岛内各个设施的音乐，反正就是所有的音乐都在里面的173首，所以它总共有4张的 CD。 我们先来看看背面吧。背面呢，它其实是感觉是一张一张明信片的感觉，有多一叠。有没有想到我们以前的各种回忆呢？这一年来的各种回忆都有春夏秋冬的感觉。那我们要把它小心翼翼的拿出来，打开，哒哒，看到吗？超级美的，里面的那个背景超可爱的，你们有看到你们喜欢的岛民吗？看一下，有莉莉安、北黎克、红花，还有谁？大家赶快留言跟我说，还有谁？好可爱，超可爱的，超级可爱。然后它总共有4片 CD 嘛，所以它是这个是第一片，这个第一片是这个。哇，我好喜欢这张哦，有一种乡村风的感觉。然后它是这样子打开，哒啦，第二片我觉得有点夏天的感觉，看起来超美的。第三片是秋天哦，它是分春夏秋冬，有没有看到你们喜欢的岛民呢？超可爱的，丰收的感觉。第四片，噔噔，冬天的感觉，超美的，怎么可以这么美啊？好，它这个里面就是这样4片 CD， 不过呢，它有附上一本这个。这个是什么呢？我们来看看，哦，是曲目表。好，我们来看，好，它第一片是晴天的0点到11点，那第一首应该是主题曲吧。第二片下雨跟打雷的时候的音乐。第三片呢，就是一些那个服务处啊、博物馆，然后商店啊，还有商店关门的音乐，还有外岛的都有，看起来超棒的。我觉得大家到时候可以听一下，因为有一些音乐其实是刚开岛的时候新手教学那几天才有的音乐。我之前去看一些新手玩的影片的时候，就觉得哇，好怀念哦，原来新手时期是这样子。好，那第四张 CD 是那种捕虫大会啊、花火大会，然后做梦啊，就是一些节日的音乐都有。还有这些日文我就看不懂，我应该等一下会开起来听听看哦。然后接下来这一页呢，是说动森的主题曲的音乐是怎么做成的。这张照片大家有看到吗？就是之前那个的那个音乐透过这么多乐器去演奏出来的。我看过那个影片，我会分享给大家在资讯栏，大家可以去听听看，我觉得很厉害。其实可以搭配这个说明书然后去听音乐，就是随着时间的变化会有一些音乐的变化，这些都是动森的细节。哇，我觉得这样子收集太好了，
他还是有介绍一些，比如说比如说下雪天的时候他们是怎么安排这个音乐的。哇，这边是历代的动森，大家看看2001年就有第一代动森在N64 上面就有动森了，一直一直演变到现在啊，好棒哦，希望赶快看到动森的下一座，或者是赶快更新。哇，这里有整夜的照片，好美哦！我把莉莉安挡住了，大家看看，再来哇！从这些照片可以看来，就是每个时间的那个天气变化，那个颜色变化哦。他这里就写说那个每一张 CD 的第几首是哪里的音乐，这些什么岛生活什么什么的，就是我们很前期的音乐，你们还记得吗？不记得的话可以去我那个一开始的实况听听看，钓鱼大会、万圣节、花火大会，好怀念哦，真的一路走来度过了一整年了。岛内放送啊，写设施完成都有音乐。好，最后应该是这些做这些音乐的音乐人的名单。感谢这些大大们是带给我们那么好的体验，因为我觉得玩一个游戏音乐真的是蛮重要，然后刚好我觉得任天堂的游戏真的是非常的用心啊。好，我们来试听看看四张的 CD 的一些音乐好了。第一张 CD 的第一首果然是我们最熟悉的那一首，画面就出现了，动物森友会的画面，真的是超喜欢这首的，它整个编曲都编得超棒。好，然后呢，第一张专辑其实就是晴天的一整天的音乐，那包含像是十二点，常常拿来当一些影片的背景音乐的十二点。像八点等等，就是再是第二张专辑，它主要是雨天跟雪天的一整天的音乐。这是午后三时，下午三点的时候，雨天都是用一种比较俏皮可爱的音乐。虽然有时候不太喜欢动森下雨，但是他的音乐其实也蛮好听的。再来是雪天的音乐，雪天的音乐呢，他会用一个钟情的那种声音，就是你们听到很高音的那个叮叮叮的那种音乐，那这是雨天教我的。你们就可以看到雪天的音乐它就是比较有一点高音，但是 QQ 萌萌的，然后可能会有一些叮叮叮的那种声音。其实基本上就是晴天的音乐，但是它是用一种比较适合雪天的音乐来去搭配。接下来是第三章的部分，我其实还蛮喜欢第三章的，因为它有各个建筑物的背景音乐，还有一些我们刚开始到岛上的音乐，那一些我们可能很短暂听过，但是就是回不去那段时间去听了，所以可以好好的回味那些音乐，真的很棒。然后现在播的就是我们登岛的第一首吧，它是一个就是刚开始起步的那种音乐，然后再听听这个是那个
服务处还是一个小小帐篷的时候的音乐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。这首是那个商店还是小小的时候，有没有？你们还记得那个小小商店的画面吗？就是整个商店都是木质的啊，然后我们还可以坐到那个收银机前面的那个小小场景。那第三张 CD 呢，我觉得还有一个非常惊喜的部分，就是我们现在听到的音乐就是在机场音乐嘛，但是它的声音是听起来是那种广播播出来那种比较有杂讯的音乐，但是在我们的 CD 里面呢，居然可以听到完整音质版的，一起来听听看。噔噔噔噔噔噔，有没有觉得超级惊喜的？我觉得这个CD 集非常的值得收藏。如果你是非常喜欢动森的朋友，可以去收藏这个专辑。再来是第四张专辑，第四张专辑就是收录一些节日的相关的音乐，像现在在播的是花火大会。跨年的音乐，哇哦，这个有点爵士的感觉，就是我们那个时候跨年的十二点到的音乐。那除了节日之外，它还是有放上一些小小片段的一些音乐，比如说我们出发外岛。搭飞机的时候，紧急脱出的时候，被蜜蜂追的时候，这些。那刚才我看不懂的日文的部分，我来听听看。是什么？什么时候会有这个音乐？该不会是那个电视的城堡之类吧？这些好可爱，好可爱，声音好可爱。好啦。以上就是我们的集合啦动物森友会游戏原声带 OST BGM 集的介绍。那我最后呢再放一首歌，让你们猜猜是哪个地方的音乐。大家听听看，这个是什么地方的音乐呢？我来办一个小小的有奖征答。那第一个答对的，是你留言下来答对的，我就送出我的最新贴图给你。大家来猜猜看这是什么时候的音乐。然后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开箱，欢迎帮我点个喜欢，然后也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哦。谢谢你们的收看，我是娱乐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